北交所的设立啊，这个对 A 股、港股啊，它的一个影响是什么？我觉得首先呢，对 A 股来讲呢，它是有正面的这个意义的啊，就是它会更加鲜明地突出啊，领导呢是重视这个资本市场的，对吧？所以呢，你不太需要担心呢有政策的大的拐弯啊，扶持的政策很明显啊，很明显就是支持资本市场的发展。啊，让它呢在发展当中呢回过头又支持实体经济的发展，这个呢在政策基调上面呢，我们是可以看到很正面的啊一个判断。第二一个呢，在短期流动性上面也不会呢有特别大的担心，说它去关掉那个水龙头，它会看不惯的这个1.几万亿呢这样的一个成交，啊，应该说会有一定的这个叫容忍度。因为你只有这样的一个活跃成交，才经得起分流，也才会呢，在竞争当中呢，投资者情绪不会受到特别大的打击。所以呢，这两条呢，我觉得对目前市场呢都是很正面的，啊，都是很正面的。那再往下看，那市场必然要做出适应，因为毕竟还是来了一个北交所嘛，啊，还有一个竞争者嘛。对吧？投资者呢也需要去考虑，有了北交所之后呢，整个市场格局啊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啊？我觉得这个呢是真正的在想事情啊，是要想到呢北交所设立之后，它跟这个深交所啊、沪交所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博弈关系啊？既有呢这个竞争当中的合作啊，也确实呢有直观的竞争啊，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从目前来看的话呢，对于企业呢要上市呢是会便利一点，就多一个选择，但不一定在初期的时候呢，不一定会有太多的人愿意选择，北交所，因为一个地方呢，你有没有吸引力呢，是要靠打出来的，要打出来的，是要让参与者呢尝到甜头的，所以呢，这个呢对于北交所来讲呢，后续你一定要拿出真本事来，有了一个准生证，有了一个营业执照。还需要呢有真的能力把它运作好，就是一定要让企业愿意过去落户啊，就是我在你这里上市，是我的偏靠前的选择啊，不是说我没路了，我到这里来上个市。第二一个呢，就一定要方便投资者的参与，而且让投资者呢在参与的过程当中，至少要有一些成功的案例啊，让大家呢觉得是有钱赚的啊，那有钱赚的大家就会来。对不对？他肯定是需要呢解决这两个问题，那么这样呢，对想上市的公司呢，始终是多了一个选择啊。所以，我们说，嘿，以后不担心上市了啊，倒是有一点点可能吧，因为都是在推开的一个注册制啊，有多地的一个选择啊，所以呢，对想上市来讲会便利一点点啊，一点点。那么在这里头呢，可能最直接受益的不一定是创投公司。大牌的创投公司始终是受益的啊，大牌的啊，就真正的在行内呢有竞争力、手里呢好的企业多的这些，它多很多选择啊，它肯定是受益的。但是不是 A 股呢？这些叫创投公司，这些基本上很多都不入流，对吧？他们就不一定呢有很实际的一个收益。但是呢，对于 A 股里头呢，有些公司呢还是有很大的一个这个收益啊，就是现在它如果说平台型的、多业务的。啊，或者在行内呢比较擅长做这个行业内的投资的，那对他来讲呢肯定是有好处的啊，对吧？你可以创业板、科创板啊、港股啊，然后呢再加上北交所这样的有多重的选择，啊，这个肯定是有作用的。所以前提是什么？前提是要手里头有好东西啊，有真正的能力啊，这样呢就会受益。不然的话呢，其实对很多企业来讲是没关系的啊，是没关系的。就像创业板搞到现在，科创板搞到现在，你看现在分拆成功的反而是那些，就是本身主营呢已经有相当的实力，也有规模啊，也有这个行业领导地位，然后呢从当中呢拆出一块，啊或者拆出一两块啊去分拆上市的，啊它这个成功啊就很便捷，它甚至呢不太需要依靠创投机构来帮它，因为它自己已经上过市。对这个流程的熟悉，对吧？该怎么做呢？他是了解的。然后呢，该拿什么这个资产啊分拆出去呢？他心里有数。
所以呢，我们看今年以来呢，其实已经有很多啊，这个有一定规模、有一定实力的企业分拆成功啊，分拆成功呢，多了一个融资渠道，多了一个单飞的机会啊，多了一个价值啊，由市场去啊更为仔细的评估啊，都是有好处的啊。所以呢，这些呢是很直观的啊，我觉得是有好处的。那么它有没有啊冲击？我觉得也应该是有的。首先呢，会使得市场的投机会有所降温啊，这个呢是很明显的。因为你会看到呢，一是资金的分流，二是更多的供应，那这样的话呢，就会使得市场的投机氛围会有所降温啊。这个呢，就是我们在今天这个上午的交易里头已经看到了，对吧？今天的交易呢，一开始呢是比较平静开出来，然后略有震动，然后呢形成一个主炒啊，就是跟这个北交所相关的炒一下，但是呢看到呢炒的程度强度是不够的，因为大家呢不太愿意追高买单，一看就不对称啊，所以呢在相关的这些板块上面呢炒作的力度是比较有限的啊，甚至还出现了获利回吐啊，这是第二个这个影响体现出来的。第三一个，之前调整过的一些板块呢反觉得我是有反弹理由啊，就是觉得自己还是硬绷绷的有竞争实力嘛，对吧？所以呢我们看今天它反而是前几天跌下来的这些啊，包括医药啊，包括白酒啊，这些先跌后涨啊，还挺凌厉的，对吧？你看开盘那个阶段里头，茅五很轻松的都跌到这个重要的这个位置下方，茅台跌到1600以下啊，五粮液呢跌破这个200块钱，前几天挣扎那么久没跌破，开盘的时候都有一点放弃，或者有人放弃，导致了他们下去啊。然后开盘的时候呢，我们看医药股里头也很多呢，就是一个抵抗的一个状态，但是呢随着这个创投啊，这个券商这些呢没有炒起来，然后呢之前的上游资源呢出现明显的调整，哎，反而给了这些这个所谓的长期稳健的且最近的这个受到重大挫败的这批股票有了一个反弹的机会这是今天市场呢走得非常微妙的地方就是它的路径的变化很细密然后呢有一点点出乎人的意料，但你仔细一品你再一品它是很合理的因为什么呢？因为你再多的融资渠道拼到最后还是拼投资标的，有没有好公司，是不是好价格，然后有多少人愿意投资，最后还是拼回这些东西。所以呢就有一点有一点历经沧桑之后，看来看去还吃药喝酒吧，先这么着一下它变成是这么一个这个选择这个呢是挺有意思的地方。当然我们也看这些企业呢它也存在分拆机会等等这样一些，这是另外一回事另外一点呢就短期呢它的调整幅度很大，它在等一个这个说得出口的一个反弹机会，那就理由来推动这个反弹，这个特别明显这个今天是整个呢市场波动当中呢最有意思的地方，就是七拐八弯反而是这些最弱的这些近期呢被砸成狗的这些出现了反弹，高高在上的那些有了这种高处不胜寒出现了盘中的整体的砸盘，对吧？上游资源品这部分就出现了砸盘包括军工等等这些虚高的或炒高的就出现了这个砸盘的一个动作这是今天市场当中呢在板块的这种波动当中呢特别有意思的一个地方。